亲爱的朋友哈，我们现在在经历一些新冠的疫情哈，在这里呢，我综合了一些医师啊或者朋友的意见啊，说我们可以在家里煲一些姜汤啦。那这些姜汤你可以煮浓一点哦，多点姜，不要省哦哈。这个也是很便宜，我5块钱买三小块，然后把一大块放进去，包容一点，可以等一下。太过辣的时候，你可以加水嘛哈。那我们身体不舒服，喝浓一点也对我们的等一下把那身体呢可以软和起来也是很重要哈。所以我们煲着姜汤啦，还有煲着热的这个米就是稀饭哈。那我们可以把这个稀饭也可以加一点瘦肉丝啊、姜丝啊，然后吃的时候加点盐，哇，吃下去更好吃哈。那可以。煎一个鸡蛋啊，或者是榨菜呀、这些甜料这些就是咸味的料来一起吃啊，把那个吃完之后汗来发出来，然后要保软然后汗发出来擦干就更加的健康。那这里呢就综合了这些蜜蜂啦蒜头啦、姜啦、青柠檬啦洋葱啦。黄柠檬啦还有这个陈皮所以这些东西呢，都是我们平常都有的，我们都可以来预防。其实陈皮跟这些柠檬这些的黄柠檬切片其实在果皮里面呢是更加的能够帮助我们那个咳嗽的那个舒缓所以我们要因为出产的时候，他们可能表面打了一些蜡来保护它们所以我们要用热水把它煮开不是煮开，对不起把它冲洗干净那这个皮呢，我有时候我吃柠檬水的时候，我连那个皮都吃含在那个口中一段时间，让那个口腔口容呢更舒服所以这个陈皮我们煲水也是多一点能够浓一点，那加点盐，这样的喝就是对喉咙咳嗽都有很好的疏源，还有那个预防所以我们平时都可以喝的就有不舒服的时候就喝浓一点平常的时候就可以加点水热水然后就全部都可以这样的热喝那这些呢，比如这个洋葱我们可以吃一小块我拿一小块来吃那示范给大家看你可以听到我的声音，什么味道呢？是辣辣的味道，我们可以帮助我们喉咙呢可以有个杀菌然后这些的蒜片也是一样的吃下去也是有点辣辣的香香的。那如果我们北方人吃蒜都很普遍都比较容易。那南方人可能就是要煮来吃，但是呢，其实吃生的就更好的帮助我们喉咙的那疏源，这都是天然的抗生素姜丝我们记住炒菜煮菜的时候都可以加点蒜蓉姜丝，可以帮助我们，特别现在的时候那我们姜呢的什么味道呢？吃下去看一下，更加辣所以这些的当我们姜水煲好了之后就可以加点蜂蜜啦，或者一样来就蜂蜜或者是青柠檬切片黄柠檬切片就加上去一起来喝。那这些呢就可以生吃所以这个应该放在这边这样的，就这几样呢，煮菜或者生吃含在喉中就可以。那柠檬、青柠檬、黄柠檬还有这个的果皮都可以加点盐，泡点水，热水来喝，那我们就身体就更加的来有预防，还有就是帮助来咳嗽的时候更好的来恢复那健康的身体愿大家都有健康的身体主耶稣爱我们每一位我们都在上帝创造的美好的这个天然食物里面呢，也得到健康的身体。祝福大家。